出来，快出来！我不想游了。别看了，下去吧。我不会。再不下去，天就黑了。游走。有时候还是要逼一下自己，逼一下，你大头鬼，快训练吧。快点，你这是游泳？你管着吗？游泳，掌握水的运动，水无常形，还有阴阳调和规律的。这和太极很像，一点都不像。继续，还要游。拜拜。快点。好好游。其实我是谁的？